这种电动车碟刹刹车盘异响怎么解决？今天我来教老铁们。出现这种毛病，咱们不需要花1分钱就可以轻松搞定。咱们需要用一个12的套头松掉下泵的这2颗固定螺丝，用力的捏住上泵，不要松手，一直把它捏紧。这个时候，咱们用手转动车轮，它是不会转的。再用扳手把2颗下泵的固定螺丝给它锁紧。后再松开上泵。这个时候，咱们用手转动一下前轮，听刹车异响已经没有了，已经完美解决。爱车爱技术，点赞加关注。